拍一个水草缸的翻缸视频。这个菜园子缸已经有半年左右的时间了，然后景观已经长得不好看了，然后呢也这个欠加维护和打理，所以说今天准备把它翻成一个溪流缸。为了不破坏消化系统，我们这一次的话把所有的原缸水全部保留，然后最后成景了之后再把原缸水全部换回去，可以最大程度的保留消化系统的这个培菌效果。鱼全部捞出来，最后的时候再把它们放回去。水草泥全部捞出来，然后我们这次准备换粗颗粒的溪流沙。原缸用的是40斤的木鱼2代水草泥，所以说往外倾还是一个非常大的工程，所以说我们就制作了一个小工具，可口可乐的瓶子，把底盖剪掉，当小铲子来用。现在开始刷缸，最下面铲不出来的水草泥，我们就可以用管子把它吸出来。吸之前的话，我们先用清洁的工具把鱼缸整体清洁一遍。擦缸壁的过程中，可以用柠檬酸或者是草酸之类的清洁工具，然后配合着，让我们更好的去把缸壁清洗干净。我们擦缸壁没用抹布，也没用卫生纸，我们用的是洗脸擦脸用的那种洗脸巾，然后掉毛会比较少，然后也不用清洗，直接扔掉就可以了。选一下这次我们造景用的石头和底沙，青龙石做主石，溪流沙铺底。铺底沙的话，我们先用细颗粒的打底，然后粗颗粒的放在上面，整体的视觉效果会更好。整体厚度的话大约6公分左右，因为我们是这个缸3面观景，所以说没有前高后低，做的话是整体平铺。清洗过的主景石拿来摆放，过程中一定注意不要磕碰到鱼缸，碰一下就碎了。可以按照自己的喜好调整石头的前后左右高低位置，下面的话最好固定底座，然后让石头更加稳定一些。
石头摆完了之后，感觉略显单调，所以说我们又加了几根沉木，装点一下整体的效果。现在加水，最后的一遍清洗所有的底沙、沉木和主景石，然后放一半就可以了。放完一半，全部再抽出来。清洗的过程中，我们可以找一些简单的水草，然后去点缀一下整体的这个造景。我选择的是鱼缸的出水口，栽种了一颗水兰，然后让它有这种比较飘逸的流水走向的感觉。另外的话，加了2棵胶草，然后分株的过程中，把它全部裁剪开，然后呢，装点在了鱼缸的几个角。And the lights are shining, but no, it can be brighter, oh, brighter than the moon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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.开始抽水，最后一遍清洗完毕。最后我们再把原缸水全部换进去。水加满了，我们把鱼捞回去吧。Brighter than the moon, brighter than the moon, brighter than the moon. 看一下最后成景的效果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